学校这么多，到底哪一个学校的校花最美呢？最近在中国大陆的网站就掀起了一波两岸校花的大评比。中国传媒大学毕业，今年24岁的马思纯，鉴于她的气质非常的清新，所以现在被公认是最美的校花，到底是有多漂亮呢？带您一块来看看。马思纯今年24岁，中国传媒大学毕业，高挑的身材，精致的五官，加上是大陆金鸡奖影后蒋雯丽的外甥女，从小就备受瞩目。13岁先在《大宅门》中参一咖，之后接连演过4部连续剧、4部电影，颇受好评。